看好了，看好了。套的红笔。确定？确定，我看清楚了。确定没看错，对吧？绝对没看错。好，你说的啊，我这样打开看一下。哎，其实我套中的是黑色的笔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好，没看清楚是吧？没看清楚，再来一遍。你套慢一点。啊，我给你套慢一点啊。好的，看好了。红色、黑色，红色、黑色。看好了，慢一点。哎。黑笔。确定？确定。确定？确定，看清楚了。好，再打开让你看一下。其实我套中的是红色的笔。这怎么搞的啊？这怎么变出来的？红色的笔，哎，神奇吧？太神奇了。其实这个